按下去有来回有声音回响的话会更好。孩子，这个不叫做键盘，这叫做程式。这叫做程式，这不叫做键盘了啊！这不叫做键盘了。我们需要的是一位工程师，我们需要是一位工程师，再加个音效。Oh my 呀！想象力很丰富呢。